听信，陆逢侠处虚房见。 出家人，得一步就进一步，莫急呀。 这般厉害，我找个伴。
哎呀，我累了，去亭子里歇一歇。 你的鬼娃，又是哪儿冒出来的山精树鬼？嘘，我在西西端详对面的大佛，你看他的肚脐眼有这么大，比我比你还大好几圈。大佛？哪儿来的大佛？<笑>你看不见佛，因为你心里无佛。无佛可拜，自然眼瞎。<笑>我堂堂净坛使者，什么大佛小佛没见过，你才眼瞎。 不知先拜拜面前的活菩萨。<笑>心诚则缘到，缘到则佛现。两位施主，不妨在四处找找，好好拜拜。找个屁！建庙就近，见佛就拜，不分真假黑白，那是我师父。我老朱，平生最嫌这些表面功夫。<笑>心不诚，山不开。 心若成，路自来。出家人要逢庙烧香，遇佛拜佛，不然肉眼愚迷，难识活佛真形。出家人要逢庙烧香，遇佛拜佛。 不然肉眼愚迷，难识活佛真形。也该是歇够了，走走走。 加上正跑，狠的很呐！后生，做个样子便好。那小和尚故弄玄虚，谁知真假？ 当年过小西天，便是因为师父他老人家以为到了灵山见佛便拜，被黄眉捉了。切，老朱可不上当。
之物。
再不动身，误了正事。出家人要逢庙烧香，遇佛拜佛，不然肉眼愚迷，难识活佛真形。
师兄，是我鲁地狱怕。敌退我扰，一进我逃，我们无法一躲。随随便便就赢了。是那小和尚耍把戏，办什么办？回去瞧瞧。也该是歇够了，走走走。小花和尚，能拜的全拜了，路呢？路，路不一直在那里吗？你这鼓着肚皮的秃头小儿，敢胡我老猪？全是光溜溜的山，哪来的路？哎，他有慧根，你心不成？成你个奶奶！哦。你莫不是那老贼变的，专来作弄人嘞？吃我一盘！不败就不败，这般气急败坏，修养还不如身边小辈，修是不修？气煞老猪！此路不通，爷爷我供也供出一条路来。你，先行一步，我们在山顶会合。
个妖猴，又来一个妖猴。等剥了你这张脸，我也去当个天命人玩玩。
了。